高雄又是你哦，那每次都被人家拿出来酸，可是就真的嘛哦，他就是那样的表现给人家看。高雄哦，三多商圈捷运站，他全盛时期多畅秋啊，3间百货公司连在一起耶，在南高雄哦，就那边3间有那个远百、星光、搜狗嘛，3间百货公司呢，通通都连在一起呢。然后现在变成什么？现在变成超夸张。你有来高雄玩，你可以特别安排一站，你去那里吃饭就好了，因为逛没什么好逛哦，它还有美食街或干嘛。然后你去那里吃饭就好，然后你故意去楼上逛一下，你会发现，哇靠，这真的假的？这样百货公司不会倒吗？就是所谓的柜姐也没有比人多，真的，因为根本没柜姐，它就摆在那边。然后所谓的资源柜，就是你那边看，然后人家那边安排的眼线哦，看到以后会通知，然后通知以后那个柜姐会匆匆忙忙的，可能从别的楼层跑来，这很夸张哎。对啊，就变成这样。所以有一间它上面去做蜗苣嘛，然后就撑着，然后美食街重新翻新嘛，大概就这样。整个百货在那边，三多商圈有3间呢，萧条。那这个就很惨哦。你想想看，在3间百货公司火力全开、满血状态的年代，那边自产的人，对不对？他一定是买高价的然后他买了高价之后就没落，没落以后怎么办？没怎么办他就继续等。商圈转移这件事情讲起来有点夸张，就是它不可逆，几乎不可逆。目前看到台湾的可逆的那个后面因为那个文青们啊，或者是一些文化局去硬弄把它弄回来，像那个小规模，像那个晴光市场那个就还好，那就不讨论先聊时事，台中气爆，气爆后226天强势回归，台中星光3月待望7期的房价，自产必看买房的关键。先说结论台中星光3月的回归将会再带起一波房地产的涨幅，因为建商看到说，我靠，这么严重都没事是不是？他当然可以开更高价，他有那个信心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70%的人不想要现在买房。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你看你是不是那70%吗？然后今天我来跟你讨论台中星光3月满血回归了。这次我们来聊一个新闻，标题我念一下：百货店王星光3月回归遇连假首日，在地人惊魔王路段消失了。那内容是这样，就是台中星光3月百货在气爆以后，今天回归。台中市政府针对7期百货商圈祭出禁排令，周边的道路在警方的强力执法下不见排队人潮，连台中人都压抑，以往会回堵到台湾大厦，但是这次的连假居然没有回堵，还是连假呢。那我们也来讲一下星光3月台中店之前发生什么事情就是今年的2月13号，今年而已那不是什么在考古就今年而已情人节的前夕，在12楼美食街整修的时候发生严重的气爆意外，不幸造成5死38伤的惨剧那现在司法调查的进度是往过失致死的方向去进行调查。那被告中保释金最高的是星光3月台中店的许宜敬店长，依过失致死、职业安全卫生法等等，以80万元交保，同时限制出境出海。然后星光3月的经理、副理等主管，则是以过失致死罪，以10万元至60万元交保。装修公司负责人、施工业者等5人，各以新台币10万到60万交保。所以这次的定调是什么？就是意外，就是意外。然后星光3月自己也有被罚因为被查出11楼、12楼没有依照规定申请室内装修许可，就违反了建筑法、消防法、职业安全卫生法相关规定，遭到台中市政府开罚120万元。此外，又因为外墙的剥落附挂物没有依规定去拆除，再罚30万。所以星光3月在气爆案中百货本人总共被裁罚了150万，而且勒令停业。那这个营业损失就是管理的你要吞这样。那9月18号的时候，星光3月正式向台中市政府提出复业申请，并且在9月26号准许恢复使用。所以你要知道对当地民众的影响先说结论，几乎没影响重新开幕的时候直接爆满你看这张图，哇靠，这个人多成这样是不是都塞爆了？然后还有人拿手机出来拍这样
这边就很有趣了哦，因为我们前几集还在讲新崛江的前世今生嘛，哦，那新崛江的前身哦，旧崛江就在崛江市场那一区哦，因为大同百货发生严重的火灾，然后延烧20几个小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哦，但是它从此一蹶不振哦，萎靡不振，直到10年以后，当时的崛江总经理刘义福刘先生哦，配合高雄市政府的改造计划。他把原本的崛江市场整体重塑，才形成了现在的新崛江商圈。那虽然现在的新崛江商又没落了哦，但是显然啊，这一次的星光三月台中店，它发生的更夸张了，它有出人命的哦，严重的气爆哦，这个举国震惊的事件哦，然后死亡的还是外国人哦，有人过世的这种啊，他居然复业后没有受到影响，真的很夸张哎。比较合理的解读是什么？星光三月台中店的地段实在是太强了，台中七期最强王者，所以怎样无可取代。那我们来讲一下，说星光三月台中店到底有多猛哦？来，你看我划线的地方，台中星光三月去年营收258.3亿元，年增0.1%，续创新高，14度蝉联全台百货店王哦，连续14年都是全台营收的冠军。然后怎样被勒令停业，直接影响全台星光三月整体业绩约20%。所以说台中星光三月的战斗力叫超级强，这也侧面证明了什么？就是顶级蛋黄区的威能到底有多厉害哦！你看顶级蛋黄区，不管发生再严重的事件，不影响它的地位。最后我们来说对当地房市的影响哦。先说结论，那这个气爆有没有影响到当地房市？因为从气爆发生到现在也才不过7个月呢，时间太短了，短到什么？短到房地产来不及反应，然后它又重新开幕了，然后又没事了哦啊，不然你看央行打房就知道，第7波信用管制哦，其实到现在也就1年多一点，各地的房价还是相当的稳健，只有预售屋在那边松动，在那边送装潢家电哦，所以我未看先猜，接下来台中7期的房市只会越来越热络，预售又可以持续开新高。事实上，这件事情哦就已经发生了哦。来，你看新闻的标题：百货龙头强势回归，7期生活圈1000亿开发量同步升温。这内容就是在讲说，现在一堆建商都在准备磨刀霍霍像猪养哦。来，你看这个表格有没有？宝喜天赞哦，这个是台中的豪宅，规划是100到130平，然后最高成交单价98.01万，就是一间就破亿哦，这个一定超过豪宅线，因为是台中哦，台中豪宅线是4000万以上哦，然后还有一堆未公开的豪宅案，未来的开价哦绝对会非常可怕，破百应该看得到，因为新北哦已经有多地的预售都直接破百了，然后台中哦接下来会出现破百的案子，那你说建商会怕卖不掉吗？怎么会？他看到星光三月台中店经过气爆以后，居然还可以迅速回血，他怕什么？怕商圈陨落吗？怎么可能？所以就不会便宜了。那如果你是之前就已经在7期自产的人哦，我要恭喜你，是真的哦，恭喜你，你真的赚到很多，赚到不少这样。好啦，讲的差不多了哦，我们整理一下，我们今天讲的台中星光三月百货在气爆事件后的回归状况，居然是满血回归，不是残血回归。那我先帮你回顾了这次的气爆事件造成的伤亡状况跟司法后续调查的结果，而且跟你讨论了为什么星光三月能够迅速恢复人气，甚至营收还会持续强劲成长。但也解释了它的星光三月台中店对全国星光来讲的那个地位到底有多夸张，20%。那也去对比了高雄的崛江市场，因为百货火灾，然后直接就没落的案例来做对比。凸显出星光三月的电子有多么的优越，顶级蛋黄区。结论就是顶级的地段，即使遭遇严重的意外，也能迅速恢复，甚至带动房市更加热络。未来台中7期的房市只能持续看涨，那豪宅的价格一定会创新高，创给你看。最后想问你，你认为台中7期的完全体发展到完全体，在超进化以后会有多厉害 ？A 一瓶喷到130，B 一瓶喷到150，C 一瓶喷到200万。对哦，讲个题外话，就是现在的房地产市场很冷清啊，那让你感到害怕，不太敢继续自产。我的看法是这样哦，先说结论，现在是对高雄市低总价的中古屋而言，
教科书级别的巴菲特，别人恐惧我贪婪时刻真的我没胡乱因为高雄市的重大建设跟民间投资跟工作人口都还持续的在盖在成长，都没有停。2026年开始会陆陆续续的启用或是开幕，而且像台积电的正式上班人数嘛，也都还在成长中，还没有完全发酵。以现在的资产周期要出租放生满5年来看现在真的是比去年疯狂的去年还要美的进场时间点，我认真我这种重大建设旁中古屋的流派就是这里好，赚不是最多但是稳健到爆。天塌下来了，有预售屋顶着嘛那我都还持续在看呢，你不用怕，因为我们的目标是老了有房也有钱关税台币升值就不过是30年资产周期中的一朵乌云而已，安了。北高雄、南高雄自产中古屋就找台湾房屋美术自信店林店长处理，赖就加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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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个 go 加这个赖来慢慢看 PO 给你的房子都挑过都有战斗力的。反正天塌下来了，有预售屋顶着了，我们中古屋真的是非常的稳健安啊。台北市、新北市自产就找肖店长，赖就加小老鼠掰台北直接看低于实价登录的房子。最后请你购买我买房阿元的 YouTube 频道会员我会挑出能够拉抬房价的重大建设我的高雄自产作业就直接给你抄，1个月250块钱，自产高雄之前上个保险非常的便宜。你有购买会员的话，就我回答问题会详细也认真很多那通常会用到录音去好好讲，这样没有买的会员我就简答。老了有房也有钱，这个目标才是我们的追求。现在就点开资讯栏加入会员，直接开始抄作业。我是买房阿元，加入会员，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讲八卦讲八卦就是台中气起我们以前在看一个东西，就是说哇，它发生那么严重的气爆，它虽然旁边还有2间百货，但是会不会出现所谓的商圈转移商圈转移就很危险一样又是高雄高雄又是你那每次都被人家拿出来酸可是就真的嘛他就是那样的表现给人家看。高雄三多商圈捷运站它全盛时期多畅秋啊，3间百货公司连在一起在南高雄就那边3间有那个原百星光收购嘛，3间百货公司呢通通都连在一起呢，然后现在变成什么？现在变成超夸张你有来高雄玩，你可以特别安排一站，你去那里吃饭就好了因为逛没什么好逛它还有美食街或干嘛，然后你去那里吃饭就好，然后你故意去楼上逛一下，你会发现哇靠，这真的假的？这样百货公司不会倒吗就是所谓的柜姐也没有比人多，真的，因为根本没柜姐，它就摆在那边，然后所谓的资源柜就是你那边看，然后人家那边安排的眼线看到以后会通知，然后通知以后那个柜姐会匆匆忙忙的可能从别的楼层跑来，这很夸张对啊就变成这样。所以有一间它上面去做蜗苣嘛然后就撑着，然后美食街重新翻新嘛大概就这样。整个百货在那边三多商圈有3间呢，萧条那这个就很惨你想想看，在3间百货公司火力全开满血状态的年代，那边自产的人对不对？他一定是买高价的然后他买了高价之后就没落，没落以后怎么办？没怎么办他就继续等。商圈转移这件事情讲起来有点夸张，就是它不可逆，几乎不可逆。目前看到台湾的可逆的那个后面因为那个文青们或者是一些文化局去硬弄把它弄回来，像那个小规模，像那个晴光市场那个就还好，那就不讨论我讲的是商圈没落以后，它要回到以前全盛时期几乎做不到，几乎是不可逆的。台湾只有一例孤立叫做西门町西门町以前没落过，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它又回来了，而且它回血的时候还是那个陆客不来的时候，对，这就商圈转移会遇到的重大风险。好，所以我们这一次，然后高雄嘛，3多商圈嘛，没落到现在还是很没落，还是很不热闹。接下来要看那个新湾区发展起来，看那个百货公司他们也在等，真的啦，他们也在赌就撑到2030年，等那个新湾区开始大量人流进驻以后，看看那边的百货公司有没有回血的机会，就这样。所以台中七期，我们这次来判断就是看说，会不会发生商圈转移？商圈转移要转移去哪里？好像也没地方去然后等它这次满血回归，其实7个多月很快啦，房地产都还没反应
总不会有附近房东说看到说哇这样丢啊，厝金妹妹不会嘛，那就放着，哎呦，那就继续收租，就这样。那租约都还没到嘞，然后他就满血回归了。那满血回归又可以造成所谓的不塞车，这个我就不知道不塞车是怎么样，是一种包装，其实就是人变少还是怎么样哎，有没有台中的乡民啊？如果你上个连假有去逛那个，你跟我讲说跟以前比起来现在怎么样？我是认为说，哎，这次看起来就是要宣告说，林北商圈没有转移，没有因为这次的灾难，然后就发生了转移到别的上，并没有。蛋黄区威能那蛋黄区一威能下去 ，OK 啊。那台中现在有拉扯他们还有很多啊，什么水南经贸园区啊、14期啊，各地也在拉扯，还有乌日高铁娱乐城，本来想说就要等那个了嘞，等到高铁娱乐城算了嘞，结果满血回归。附近的贵妇都在那边落户，然后都在那边生活了，他们还是觉得说就逛附近的这个百货公司很不错这样，所以我也觉得很不错希望这是7个月而已，真的说不上所谓的商圈没落，然后满血回归，我个人认为很 OK 啊台中还是有台中的韧性可言就是你高雄这恨铁不成钢，你3多商圈呢，讲起来多秋啊，3多就是3间百货公司，人那么多结果呢没落到现在。就等吧，等那个新湾区等新复发特贸3这样发展起来，带进海量的人口，看看那边会不会再重返荣耀。我说真的，那3间百货公司现在对我的意义是什么？对我的意义就是麦当劳麦当劳的话，捷运出口就大圆柏1号捷运出口，你出口过程中就遇到一个麦当劳，我就吃那个而已。对我来说，意义已经变那个你真的让我去逛百货公司去看电影也不用，新湾区也很夸张呢。大圆柏有电影院，然后诚毅酒店楼下有一个什么喜乐时代电影院，然后台旅广场那边有一个电影院，然后梦时代有一个规模很大的电影院，电影院好多真的是好多。现在看电影真的还是一门生意吗？这个我不知道，大家不是说手机平板追剧了。总之3多商圈卖哈拉茶味3间百货公司然后那个人真的，你可以在 YouTube 直接找我看3多商圈百货公司，你看大家在讲，大家都在讲什么？讲要么是里面的餐厅，要么就是有够萧条。不过有一个餐厅不错，我忘记是哪一间，反正你去查好正点，就好正点好正点港式饮茶它在楼上。然后你如果来高雄玩一家子人，你可以去吃那个，真的是不错。它是吃到饱的港式，一个人好像700多吧，我吃好几次反正有客人来或什么，他如果说港式他 OK， 他可以吃的话，那就带去吃。它是吃到饱的港式，然后它的东西没有很烂，就是你点鱼，它可以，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这样有没有 cost down 还是什么，你点鱼它给你一尾，我靠，我想说你给我1段2段，我吃不过再点了，直接就我点了3种口味的鱼，我干3尾那么吃那个鱼就好了，所以我个人认为那个还是不错的。然后还有它旁边那一间，就好正点旁边那一间，那个什么汤包我靠，我从来没看过有客人，那怎么有办法撑那么久？不知道。你最近在找室内装潢公司吗？我查到一个有趣的资料讲给你听，就是说民众在找室内设计公司最讨厌遇到的几个状况。来，第一个，设计师承包商收款后跑路，对吗？这确实很糟糕，因为这等于是装潢蟑螂，这就要打诉讼，可是房子还是拆在那边很讨厌这样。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因为他几千万的门市，在家装潢都是老板自己买自己装的有那个财务的实力。那现场也有直接可以挑瓷砖、挑板材的地方大门市找得到人，跑不掉。那真的做爆了的话，也兜得了底都还赔得起。第二点是施工不良，日后漏水我都施工了还漏水，这样这也确实很麻烦，因为都住进去了嘛。那到时候为了要修漏水，可能还影响到邻居搞得家里又要变工地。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至少豪宅案子也是敢委托他们去做。那第3点是恶意追加费用，预算严重超支，这个也是很糟糕，就是通常是发生在那种跑单帮的设计师就他是先低价报价，然后把案子接进来，然后后面再一直加，反正我都拆下去了，那你不加也不行，就会感觉像被绑架一样。这个我观众也反映过非常多这种情况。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因为他们就做10几年了那这个案例上跟那个施工上跟他的售后去看他的 Google 评论评价就知道了。
你刚刚看到的画面哦，全部都是他们家以前施工做过的案例照片。接下来我都放完工后的照片给你看。先说结论哦，台北市、新北市地区的朋友，反正就是泸州，他们店在泸州，泸州开车30-40分钟之内可以到的地区。那家里要装修或者自产的要装修，就找这一家室内装修公司先问问看。汉一室内装修，因为我有认识老板，那又加上很多双北的朋友在请我推荐室内设计公司，双北哦，什么老屋翻新啊、隔套啊、老公寓啊、预售屋、交屋要整理要收租的，我就推荐这家汉一室内装修。汉一陈老板案件经验非常丰富，他给我历年来的施工照片，案场超过100场，照片超过27000多张，我都不知道怎么挑。那加这个 LINE 可以跟助理先描述你的需求，甚至直接传屋况的照片，初步谈一谈之后，应该就会去丈量了。室内设计是这样，就你找谁不是找，就是找而已嘛，就是怕被骗、怕被敲而已嘛。那我推荐，我信任汉一陈老板。那你的房子要装潢，那就找汉一室内装修，先加他们先去问一下。双北装潢就找汉一室内装修，买房阿元推荐，总是比在外面乱找还要安全一点。现在就加赖的 ID 是小老鼠HANYI 汉一。